好，我们来看马总统最喜欢说他一路走来始终如一，但是对中国的态度其实不一样。他的态度、他的考量、他的强硬程度，完全跟他的选举利益息息相关。我们来看。六四十五周年，马英九当时是台北市长，不止投书报纸，还参加座谈会，呼吁中国要勇敢面对历史。台湾处理二二八事件、白色恐怖这个冤案、错案、假案的事件，乃至于美丽岛事件的过程跟结果呢，都很值得大陆来参考。强硬的口吻公开回应六四，时间再往回推到20年前，1989年，天安门事件爆发，马英九当时是研考会主委，公开谴责北京暴行，还捐款10,000美金支援六四学生。2005年和2006年，马英九当了国民党主席，接受媒体访问时还强调要平反六四天安门事件，声援法轮功，更批判反分裂法，也说中共迟早必须在政治上为1989年的民运平反。到了2007年，马英九还以总统参选人的身份投书媒体，口气一样批判中国大陆打压中华民国的国际空间，就是中国政权反民主政权、反民主本质的鲜明表现。直到2008年当选总统后，马英九的态度开始转变了，不再提平反，只发表200字的新闻稿，肯定大陆的改革开放。六四事件呢，我从1989年到现在，每年都参加，未来我基本上还是会参加，但是方式呢，也许会做一些调整。甚至今年的六四20周年，马英九才刚刚结束中美洲访问，人还在国外，没有公开纪念仪式，也没有谴责要求平反，反而肯定大陆的人权进步。上任前，马英九对六四严厉批判，上任后对六四轻轻带过，从高分贝到晋升，马英九对六四的立场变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呢，其实这个 BBC 的中文网也有注意到这样的一个趋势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呢，它针对这个六四19周年跟六四20周年都做了这个总统的一个态度的一个转变。19周年他当选了嘛，他翻转了对中共的评价，好，这个语调跟调性是大幅度的翻转。那么在前一年他还没当选的时候呢，他一开头就把六四定位为中共政权以武力血腥暴压学生的民主运动，这个一做总统啊嘛，哈啊，两岸关系要和缓了，他拍供啊，所以也得画风一转，攻六四啊，攻啊，不要攻啊，这个发生大地震，大中国官方抢救灾民的迅速，大陆首长对灾民的关怀，灾难跟抗争新闻报道的开放，搞了几对的地啊啦，这个一当中一人可能是想讲吼。关系比较好了，但是因为前一年才骂他血腥镇压嘛，所以连个登熊进的登对公，救灾很快，我们才送上回。再来一年六四20周年的时阵哈，伊的公，这十几年来他注意哦，北京比过去更注意人权议题哦，好，称赞中国当局哦，改革开放30年哦，10年来大陆当局比过去更注意到人权议题哦。啊，你今嘛不是讲你六四20周年的时阵，公伊更尊重人权议题有进步，啊，你今仔遭伊艾薇薇遐批评中国的人权。你在冲啥会？为什么你找伊艾薇薇要攻啥会？你若真正有好好的要这个 promote 艾薇薇的作品，你想要不被人家邀请艾薇薇来？为什么对于艾薇薇的整个展览，你都是冷处理？我觉得他去看艾薇薇哈，是在大吃艾薇薇的豆腐啦。他不是在抗议中共的人群，他是在抗议艾薇薇的言论呢。他不邀艾薇薇来，艾薇薇其实很含蓄的表达了对台湾的抗议。马英九这次去看，是对艾薇薇抗议的抗议啊。他要搞清楚艾薇薇为什么会被中国整肃，我不知道他看了之后到底看懂了没有，他到底有没有了解艾薇薇为什么会被中国整肃。其实一个最重要的导火线是什么？川政，他刚刚还在讲，我们看到那资料里面说大大的称赞中国对川政资讯的开放，是这样子吗？中国的人民就是因为他的孩子在川政里面压在教室底下，他要追究豆腐渣工程，他只不过是不，我先讲川政里面有一个家长做这件事情，艾薇薇去声援这件事情，那个家长被判刑，艾薇薇就被政治整肃，因为川政死了多少人，是怎么样害死老百姓的，现在人大家都还不知道。对，然后艾薇薇就是去公布说至少5000名学生死在这个川政当中，马上被盯上。对，而且那是因为中国的豆腐渣工程，政府的豆腐渣工程就是这样子。关心灾情就变成了中国的眼中钉。那他讲到这个刘晓波，刘晓波你是主动出来的吗？你是被千呼万唤才出来的，然后呢不着边际的讲那些空泛的语调。六四事件你前后前功后举，
何时日之消爱，何时日之芳草，而今日之交消爱哈。嗯，马英九他到现在对于吐蕃，就是西藏一个德格士在四川省的西藏自治区，藏民的自治区里面，这个德格士哈到现在已经自焚了至少10名的僧尼。嗯嗯，好，他整个寺院被包围。我是吐蕃自由会哈创会的这个会长哈，那我们曾经全会的人一起到陆委会去，要求陆委会就这件事情必须好代表政府提出看法。那么陆委会到现在是没有回应，没有。马英九政府到现在对川藏事件啊，这个自焚事件也是哈默默的，没有任何的声音。嗯，你中如果你真的要把人权啊当作是一个重要的议题，你就不要只是去作秀式的去看艾薇薇。嗯，你有种就要求中国未来两岸的协商谈判交流里面就是哈要谈人权，那么你派的 APEC 特使。哦，你到 APEC 里面去，你要跟他谈的不是搞什么两岸和平协议，你就应该是去跟啊对方来谈人权的问题，这样才能够彰显台湾的民主人权的价值。我其实试着帮总统的角度来想一件事情啊，就是我今天已经坐在一个总统的位置了，如果台湾民众希望的是经济上有比较好的发展，哈，那是不是暂且先放下这个议题？就是说，对于这个总统来说，他在当总统之前，他可以批评六四的事情，血腥的镇压等等，那是他当时比较自由之身。但作为一个总统的时候，他要照顾的是更多人民，他会不会这个时候他态度的转变，有没有可能是因为这样的考虑？如果是因为这样的考虑，你是不是可以比较可以接受？我想全世界很多的国家都跟中国做生意，欧美国家都跟中国在做生意，他们是在必要的时候不惜伤害自己采购的权益去关切中国的人权，当然他们也有退缩的时候，但是总的来看，我们可以看到关切中国人权并没有影响到跟中国的经济的往来，因为经济是互相需要的。好，你可以用这样的一个借口，嗯，但是当你用这样的借口的时候，你就不要说你去看艾薇薇是在关切人权嘛。好，我觉得长治最后这段回应还不错，请你回应。我觉得我完全听不懂吐蕃跟这事情什么关系。马英九在保钓的时候，可以用热血，他可以用热血青年去保钓。他今天可不可以？他今天可不可以用总统的身份？对，只有大中国的情绪嘛，没有人权的概念。他今天在保钓的时候，他可以热血青年。他今天做中华民国总统，他就不能热血总统。他对六四的发表言论，他可以用个人身份，今天做总统就是不可以。这是我肯定他的地方。吐蕃的事件依然如此，你可以去关心他，但是不要说总统不关心吐蕃就不代表不关心人权。他不是不关心，而是总统要有奋气。他每一句话都代表了我们的国家。第二个我要强调是五套剧本，谁说的？梁文杰说的啊，梁文杰加码七套剧本啊，搞不好还不止，马上就加七套剧本啊。这个结果在我的时间中，徐嘉清，我们让他讲一下。那个徐嘉清马上给他两巴掌，没有这个议题，不要再谈下去了。今天民进党要抹红，什么时候徐嘉清这么讲？我非常乐观，民进党要抹红这个。哎，马英九，我非常乐观，你们去打这个议题。蔡英文说，我当选积极跟中国对话。蔡英文说，他当选他就不要设条件，他就去访问。我会不会抹红他？不会，这是好事。第二个，民进党一而再再而。刚刚两个观众朋友扣音进来说，他们从中国回来，确实有这样的。不是，刚才观众已经讲他回来可以投蔡英文嘛？不是，这是我跟他说。不是，我要强调，交代台气联，我要强调了，我要强调台气联或是中共怎么做，这不是我替他们去辩解，那是中共的事情。第二个，我要强调。民进党一而再再而三，这是民进党做的文宣，大家可能看得不清楚，我让你们看清楚一点，这个大家可能看不清楚啊，这就是我们家讨论的这个部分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如果俊先愿意拿出来再来看一下，在地方上发的文宣是什么？是红旗啊，是红事，他现在拿的是水事。没啦，因为咱这不对啊，所以换新的嘛。你看俊先是不是有大新的岛？啊，你肯定唔对啊，做完了以后，那都盖过啊嘛。那难道我这是假的吗？文字这个已经发完了，你做这个来更正。他们更正了，对不起，他发出去的是这一份，发出去的是。你们有没有换新的啦？发出去的是。重点是台湾的农民，水果农民这么凄惨，种什么倒什么。我要做什么事情吗？红事比红事嘛，我要强调的，红事就来比红事啊。今天马总统去看艾薇薇，各位觉得他在消费他？那怎么民进党说马上安排蔡英文去看？这什么道理啊！我要强调的是，你要抹红
是你们马英九，我们不来，你们要清楚、啊，什么我们不让他来，你不要乱扯好不好，我想这个不是邀请他嘛，这是艾薇薇自己讲的，你讲的、啊，你不要乱讲，艾薇薇讲的嘛，他艾薇薇讲的、啊，你蔡英文去邀请他嘛，艾薇薇讲的，蔡英文要不要去邀请他？不是总统邀请他呢、啊，总统去邀请一个艺术家来，台北市长为什么不邀请？乱扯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还是讲那句话，我还是想要，我去顾伯来啊啦，我小哥给讲一下，我跟你讲。但你不能胡说八道。一月四号，我没有胡说八道，我每句话我都。很久没来，也不代表。我告诉你，民进党哈，冷笑话，起码个欧龙谁懂？地沟道菜都，我告诉你，一月十四号以后，大家对于良心来做检验。我想政治的问题不是马英九看艾薇薇的问题，是马英九这四年对中国太卑躬屈膝了。大家都知道这一点，所以才这一点才会发酵。中共有没有打这个牌？大家明。